在第二次世界大战的尾声阶段，盟军自诺曼底登陆及德军自苏联撤退后，发起了旨在彻底根除法西斯势力的战略大反攻。彼时，德国法西斯势力已如夕阳西下，难以挽回败局。然而，希特勒却似乎仍沉浸在战争初期的辉煌战果中，未能清醒认识到局势的严峻。即便盟军大军压境，他仍妄图通过某次决战扭转战局。正是在这样的背景下，阿登战役爆发了。若以苏德战场上的大规模兵团作战为参照，阿登战役在规模上并不突出。从参战兵力便可见一斑，盟军投入了70万大军，而德军则仅有27.5万人应战。这已非德军侵略他国时的盛况。此时，他们正面临盟军直逼本土的防御之战。德军此次作战旨在突破美英联军防线，将其分割包围，进而消灭盟军4个军团，或使盟军在轴心国占据优势的情况下进行和谈，从而解除西线战场的威胁。如此，希特勒便能集中力量应对东线战事。自盟军诺曼底登陆成功后，德军在西线战场仅余49个师，且各师兵力均不足标准的一半。为实施此次反击，希特勒不遗余力地调集人员和装备。他命令将多数军队的后勤人员转至作战部队，组建人民禁卫军，强行征召16至60岁的男性入伍，经过短暂训练即送上战场，甚至从东线调拨部分部队前往阿登，足见其对胜利的渴望。最终，希特勒拼凑起27.5万人的部队奔赴前线，反击战一触即发。1944年12月16日黎明，德军在风雪中发起了猛攻。盟军对于德军的这次突袭实际上毫无防备。希特勒为了确保胜利，整个进攻计划几乎在无线电完全静默的状态下秘密进行。加之盟军当时正忙于自身的进攻筹划，未能全面侦察德军的动向，导致在阿登地区美军仅部署了4个师的兵力。此外，恶劣的天气条件也使得盟军的空军优势无从发挥。阿登战役的战火在比利时东南部、卢森堡北部以及法国东北部的阿登森林中熊熊燃起。尤为令人惊讶的是，这场战役竟是德国主动向盟军发起的进攻。要知道，这已是保卫德国本土的最后一道屏障。这充分暴露出，即便德国已损失大半兵力，其狂妄自大之心仍未有丝毫收敛。面对德军的迅猛攻势，美军第106师和第28师的阵地次日即被突破。至25日，德军已向西突入纵深100余公里。然而，德军的优势并未持续太久。一方面，盟军最高司令艾森豪威尔迅速调整部署，将被切断联系的阿登以北的美军第12集团军群的2个集团军划归蒙哥马利统一指挥。另一方面，盟军紧急调集大批增援部队，坚决阻击德军的进攻。随着天气转晴，盟军的航空兵开始支援地面作战，其空中优势逐渐凸显。1945年1月3日，盟军发起大规模反攻，巴顿的第3集团军与坚守阿登地区的美第1集团军同时出击，而德军也在同一天对阿尔萨斯发动了最为猛烈的攻势。阿登战役中最激烈的战斗由此展开。经过5天的浴血奋战，德军损失惨重，被迫撤退。值得注意的是，战斗初起之时，多数德国士兵仍怀揣着重现战争初期横扫英法联军的幻想。尽管彼时德国已被盟军重重包围，但希特勒仍对阿登地区抱有错误的认知。他坚信这里英法联军的防守相对薄弱，将是德国发起大反攻的绝佳之地。1944年12月16日，德国率先向阿登地区的盟军发起了凌厉攻势。正如希特勒所预料的那样，美军在阿登地区的兵力部署仅有4个师。次日，美军第106师和第28师的防线即被德军突破，2个美军团无奈投降。德军借此突破口向西纵深推进100余公里，形成了一个突出的战线。面对德军的迅猛突围，盟军司令艾森豪威尔惊慌失措，立即调集大量部队对德军实施反突围作战。至24日，已有24个师，超过60万的盟军兵力投入到这场战斗中，兵力上已几倍于德军。随着天气逐渐好转，美英空军也发挥了重要作用。德军在兵力不足的情况下，不得不向东撤退，直至退回到德国边境。此时，希特勒的独断专行已引发众多德国将领的不满，他甚至因意见不合而罢免了曼斯坦因。他仍固执己见，试图在盟军的防御圈上找到突破口。为了补充兵员，他竟将16岁的德国少年推上战场。12月16日，德军第7、
第6、第5装甲集团军分3路并进，对阿登地区的盟军展开了凶猛的突围作战。尽管盟军拥有巨大的兵力优势，却再次受挫。17日，美军第106师的2个团，共计7000余人再次被围投降。1944年12月25日，德国第2装甲师与美军第2装甲师在塞勒斯展开了决战，德军损失惨重，2500人阵亡，坦克全部被摧毁。阿登反击战标志着德国在2战中的最后一次主动出击。此役的挫败使得德国丧失了最后的战略预备队，从此再无力进行有效的防御。仅仅4个月之后，德国宣告战败投降。不可否认，德国士兵展现出了极其顽强的战斗意志。尽管盟军在兵力和武器装备上占据绝对优势，却并未能轻易取得上风。若此趋势持续，德军可能会重燃翻盘的希望。面对这一严峻形势，丘吉尔紧急向斯大林求援。于是，苏联军队在东线提前8天发动了维斯瓦河、奥德河战役，从1945年1月12日至2月3日。为了应对东线的紧迫局势，希特勒不得不从阿登战场抽调了6个预备装甲师增援东线。这一举动大大减轻了英美联军的压力，使他们得以对德军发起更大规模的攻势。最终，德军被迫撤回至战役前的防线。阿登战役以双方共计20万人的惨重伤亡落下帷幕。阿登战役历史上亦称突出部战役，是第2次世界大战期间德国于1944年在西线发起的最大规模阵地反击战。此役双方共投入了近60个师的兵力，战斗异常惨烈。德军方面，伤亡人数高达81834人，损失坦克和重炮约700辆，另有说法为324辆坦克损失，以及飞机1600架或320架。盟军方面损失亦相当惨重，总计约8万余人，其中包括1万人阵亡，4、7万人受伤及2、3万人失踪。特别值得注意的是，盟军损失中期7万人为美国军人，他们承受了巨大的伤亡，死亡和失踪人数达到29751人，受伤47129人。此外，盟军还损失了733辆坦克和592架飞机。阿登战役后，希特勒已无力再补充后备力量，而盟军则迅速得到了兵力的补充。从此，德军在西线再也无法有效阻挡盟军的推进。在这场战役中，美军成为了盟军的绝对主力，而英军的表现则相对有限。事后，丘吉尔对美军的表现给予了高度评价，称赞这是美国人在战争中最伟大的一役，并相信这将作为美国人永载史册的胜利。1944年的阿登反击战，其战略思路部分借鉴了1940年曼施坦因的灰联计划。德军计划在阿登山林地区集中大量装甲部队实施突破，随后进行大迂回，旨在包抄整个盟军主力部队至海岸线。然而，1944年的德军总参谋部在此基础上进行了部分调整，其最终目标定为攻克安特卫普和布鲁塞尔，从而切断正在荷兰作战的英联邦第21集团军群的后路，迫使英国人重演敦刻尔克大撤退的悲剧，以期赢得西线的全面胜利。然而，当1940年曾指挥同一路德军取得辉煌胜利的伦斯德元帅审阅了1944年的阿登反击战计划后，不禁发出感慨：我的元首，你还梦想着到达安特卫普吗？我看我们能推进到马斯河就已经很不错了。确实，尽管1944年的盟军与1940年的英法联军一样，在阿登森林地区疏于防备，但44年的美军防线远比40年的法军坚固得多。而44年的德军，除了主战坦克如豹式坦克方面有所优势外，其他各方面均不及1940年，甚至各装甲师还面临着燃料严重短缺的问题，不得不寄希望于在战役过程中从盟军那里缴获燃料。结果，1940年那些曾有利于德军的条件，在1944年大多已不复存在，而原先未曾显露的问题却全都暴露了出来。阿登山林地形险峻，德军各装甲部队在许多路段只能采取一字长蛇阵的行进方式来以有效展开兵力。一旦遭遇美军防线或坚固设防的城镇，就只能采取正面强攻，导致进攻速度迅速放缓。正如伦斯德所预料的那样，所有参战的德军中，仅有第5装甲集团军能够突破美军的防线，并前出到马斯河地域。而此时，美军充分展现了其全军摩托化的优势，被誉为红球特快，迅速做出反应，将其他地段正在作战的各个师团用车辆转移至关键区，填补了多条战线的缺口。因此，
1944年照搬1940年在极端恶劣地形下突破的方法，反而拖慢了德军的进攻节奏，而有利于盟军的防御。原本激动人心的阿登大反攻，很快便演变为了一个凸角形状的战线消耗战，即人们所称的突出部战役。